你要想救他，跪下！不可以。月未央，相逢情丝路漫长。不可以，沈阳，不可以，不可以！沈阳，心有清君身旁。沈阳，何须再流浪？朝暮相迎。就是废物！ 就是个不折不扣的废物，你去死吧！走啊！刘玲，娘亲，你唱的“执子之手，与子偕老”是什么意思？这歌词啊，是说的。 这世上所有的女子都向往的事情。待有一天我的小阿玲长大了，一定也会遇上一个男子，英俊、勇武，他会爱你、护你，把你看得比他生命还要紧。他会牵着你的手，陪你度过一生，让你永远都不会觉得孤独。 我心里有数，你只需要安分一些。有数是几日？今日、明日，你这么说，我心里很不踏实的。那我又怎么能？现在可踏实些了。